土匪为什么要活埋你？我跟我弟弟到省城去读书，完了半道就让他们给劫了。后来我就替我弟弟留下当土匪，完了我们那个山头老大就抢了一个新娘子，我就看不过眼。解放军就又送他去革命大学学习。之后，我父亲一直跟着罗大松的部队转战到海南。我父亲骁勇善战，战果久远。但我硝烟的信念，使我父亲从一个土匪成长为一个坚定的革命者。接到命令了，接到了，高兴吗？回家当然高兴。知道为什么派你去吗？因为我是那儿的人，因为你是本地人，更熟悉那儿的民风民情。你去，更能在这场特殊的战斗中，充分发挥你的作用。明白吗？明白。临走，没啥送给你的，我送给你一支笔。知道我为什么送它给你吗？字儿写的臭，回去拿您的笔练练。不对，想不出来了。你最让我担心的就是打仗是硬邦邦，英雄。这次派你去的这个战场和过去的战场不一样，你最要注意的，就是要充分地掌握好民族政策，该不教的不教，该不杀的不杀，能争取的争取，能改造的改造。记住了。经常用这支笔把这些都给我写写。是。马上要跟您告别了，临走的时候想问一句，是不是我回到家乡工作干完了，还能回到您这儿？还没去，想着回来。行，我告诉你，我在这儿等着你的好消息，我在这儿等着你胜利归来。保重，因为你是当地人，在那儿有千丝万缕的关系，我要你时刻的记住，一切都要以党的利益为原则，明白吗？明白。
们黎川县太需要像你这样熟悉这里一山一水的干部。先休整1天，别急着走。县长同志，文沙场现在的情况怎么样？形势严峻啊！你去了之后，肩上的担子不轻。这个文沙场，因为山势严峻，丛林密布，目前一些从前线溃败下来的国民党残渣余孽，已经蛰伏在那里，妄图重新集结力量，伺机反扑。这个文沙场本来匪患就严重，再加上国民党的残匪，形势严峻。县长同志，文沙场土匪的情况我很了解，但是国民党溃军的力量我还不知道。根据我们所掌握的情况，主要是国民党上下军官蒋光新有一个团盘踞在那里。蒋光新？蒋光新你了解吗？熟悉。蒋光新是原国民党87师上校团长，87师在东北的2个团已经向我军举械投诚，只有这个蒋光新拒不投诚，被我军一路追上。对，就是这个蒋光新，带着他的部队混入山林，继续与我军为敌。最近他感到势单力薄，难以达到目标，就又投靠了湘鄂川前反共救国军总司令部，组成了湘鄂川前反共救国军第8纵队，其中长期驻扎在黎川县。教官啊，文沙场独立大队的翟队长是从苏区来的老革命，他已经在文沙场展开工作。根据军分区的部署，眼下部队正集中力量，开展越界剿匪的大规模行动。回去之后，要发挥你了解乡情的优势，配合翟队长发动群众开展剿匪工作，防止国民党的土匪的反扑。是。立正，加油看齐，向前看，刷起。同志们，这次我们在高师休整3天，有2条纪律。第一，绝对不可以影响学校的正常秩序，严格遵守3大纪律、8项注意。记住没有？记住。解放军终于进城了，还驻扎在我们学校，太好了！哇，他们好英武哦！再补充2点啊！平时我们在外面打仗都打野了，这回算是进了城，进了城。就要有点进了城的样子。哎，咱们上课去吧，去迟了就没好位置了。啊，那走吧。这是什么地方？是高师。高师的女学生多，不是不可以瞅，瞅一眼就行了，别瞪着个大眼珠子，死盯着人家瞅。要是女学生瞅着你笑，你也对着人家笑。哎，我先走了啊。再见。晚上，小鸭子都洗洗，臭气烘烘的，讲究个仪容仪表，讲究个卫生，讲究个礼貌，听到没有？是。哥。由于你们的配合，黎川县没有放一枪一炮，和平解放，这也算你们为解放黎川县做出的贡献。这个可以抵消你们一部分罪行，但是以后还得好好改造，争取赎罪。是。因此，
攻打文沙场，眼下是我们最有利的战机。整个黎川县，共军只占领了1个区，还有6个区都在我军的掌控当中，所以绝不能失去这次机会。黎川县是我部的大本营，也是我国军重整旗鼓、收复失地的根据地。兄弟们，要记住了，共产党的旗帜插到哪里，我们就拔到哪里。爹，天叔来信了。这小子说什么了？啊，你念来听听。天叔说，他在省城碰见永波了。永波现在是一名解放军，还是一名干部。爹，天叔还说，永波哥可能很快回温沙场了。爹。翟队长，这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翟队长，翟队长，没什么大碍，只是皮外伤，他是被炮弹震晕而已，你放心吧。好，谢谢。谢谢啊。翟队长，马县长和我介绍过你，说你是苏区来的老革命。我想请问，这一次袭击乡政府，主要是哪几路货色？是反攻救国军第8纵队的蒋光新，还有星斗山的土匪们。翟队长，我现在马上向县委汇报，请求兵力增援。你在这里留守，只要兵一到，咱们马上采取行动，打他一家伙。好，我同意。但是我想，蒋光新和那2股土匪，他们能在大白天就把队伍开进文沙场，那就说明文沙场有他们的内应。怎么说？我已经了解了，在文沙场，秦木文和冉武拔是2个最大的地主恶霸，而且背景极其复杂，所以我想，等援兵一到，立刻镇压这2个人，镇压秦木文和冉武拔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要杀掉秦不文和冉武霸是吧？对，我不能让那些战友的血白流，不能让他们就这样白白的牺牲了。为他们报仇，
秦博文的家，那就是一个碉堡，一整溜的枪眼儿。少说他们家也有几百把枪杆子。冉队长，我从小在文沙场长大，秦家有多少枪杆子，我心里清楚。我想提醒你，你毕竟才来文沙场不过几天，这里是鄂西，不是老苏区。我想告诉你，这里地主与农民的关系，绝不是一刀切的关系。如果你要杀掉秦慕文和冉武霸，闹不好就会弄出大规模的民变。如果到那个时候，土匪、地主和农民抱成一窝，我们共产党再想在文沙场立足，那就是难上加难。小管，不是我给你摆老革命的架子，比这复杂的局面我见得多了。什么样的恶霸地主我没见过。我告诉你，在文沙场必须镇压秦慕文和冉武霸，只有镇压这2个人，才能基本上消灭文沙场的恶势力。翟队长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对于秦慕文和冉武霸，究竟是杀还是不杀，我们听候县委的决定。就这么定了。我坚持我的观点。翟队长，如果你要是要了秦慕文和冉武霸的脑袋，将来就是用你的10颗脑袋也扳不回局面。我想提醒你，请你记住，如果援兵提前到了，万不可与这2个人动。希望你记住。快！每人1个枪眼儿！前些天听人说啊，县城周边的几个乡，一些地主家里的田地财产都被分了。我看这文沙场也快了。这共产党的红旗插上没几天，做馍馍的面还没发酵起泡，国军突然又杀回来了。依我看啊，这杀来杀去的，到了还是杀到我们头上啊！我恐怕是在劫难逃啊！我老了，无所谓了。老天保佑！关生和景生，千万别在这个时候回来。老爷，甭管怎么说，文沙场的共产党才来没几天，就叫国民党土匪赶尽杀绝了。依我看，共产党要在文沙场站住脚跟儿，也还要个10年8载的时日。再说，就算共产党像那老根子在文沙场盘曲了，您的义子永波，不是在共产党里当干部吗？要是真有个什么事儿，他能不护着点儿？话是这么说啊，若是景生真要在这个时候回来了，昨天晚上国军血洗乡政府，那他必将难逃一死。本来让他们离开文沙场，就是为了避开这战乱的时局。没想到到了省城，还是脱不了啊！真是应了那句老话：国无宁日，
少爷回来了。把他也收起来吧。老爷，您还是留着自个儿防身吧。厄运来了，岂是枪炮所能抵挡的？是福不是祸，是祸斗不过，顺其自然吧。记住，这些是我们秦家最后的砝码了，守住它，才能守住最后的主动权。怎么回事？老爷，房顶上有人。翻过来。这谁啊？嗨，后山放羊，黄老汉家的老幺，整天干着偷鸡摸狗的事儿，见着谁家里有值钱货，就眼红手痒，扔到后山去，免得日后生事儿。真是自己上门找死。沧水县政府吧，我是梨川县的马县长，我这里有个紧急情况，需要你们派兵增援。一个连的兵力，好，立即奔赴文沙场。小关，接着讲。目前的文沙场情况更加复杂，我们在当地根本就没有群众基础，武装力量也十分单薄。秦家和冉家是当地极具势力和威信的家族。我认为，对待秦慕文和冉武霸这两个家族领袖的问题上，一定要慎重处理，不能够采取强制措施。如果这个问题我们处理不好，对这两个人实施镇压，闹不好会激起民变，造成不可收拾的局面。另外，我想，对待这两位家族领袖，我们是可以说服教育的。在新中国，他们已经扫去了兵祸匪患的威胁，没有必要再私藏僵尸。只要我们的说服工作和教育工作做得好，他们就会交出手里边的枪火。我同意关永波同志的意见。我认为，眼下我们最忌讳的，就是用简单粗暴的方法来处理民族地区的问题。我们必须要教育当地的群众，我们共产党是为他们来谋福利的。只有让他们明白了这个道理，他们才会跟我们站在一起。否则的话，我们就如同坐在火山上一样。说得对，尤其是在民族地区。刚才关永波同志提出的问题非常重要，大家有没有不同意见？没有。好，县委决定，对秦慕文、冉武霸这两个人，只能说服教育，绝不能镇压。还有个情况要向组织上汇报。什么情况？文沙场秦家的秦慕文是我的养父，当年他从井里边把我娘和我给救了出来，对我有养育之恩。要说对这个人没有私人感情，这就不是人说的话。但是我对文沙场局势的判断，我以我的党性保证不掺加任何的私人感情。你的情况我们已经知道了。根据文沙场目前的情况，县委决定派胡文志同志担任文沙场独立大队的政委。把牌子给我拿过来。上！我一定要杀掉这两个恶霸，为我们文沙场牺牲的乡干部报仇。
陈队长，现在我们兵分两路，一路由我带领去秦家大院，另一路由你带领去反动会道门袍哥首领冉武霸的大院，务必把这两个恶霸给我缉拿归案。是。是啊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快，快点，快！队长，好像没人呐。大地主秦慕文，你听着，我是文沙场人民政府，现在我命令你打开大门，交出你的私藏武器。如果继续和人民为敌，我们将严惩不贷。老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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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爷，我们家被包围了。是吧？你说明白一点。外面来了很多共产党。秦慕文，正是。今日大军光临，不知有何贵干？大地主秦慕文，你听着，现在是新中国了，我们共产党打下了江山，就是要由人民来当家做主了。所以今天我代表人民政府来没收你的枪支弹药，你马上交出来。枪支。真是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啊！以前的政府鼓励我们边寨村落，搞民团联防。我秦家响应号召，花了不少银子，倒是买了几支。可年前国军过境之时，说他们武器不够，把我秦家的枪支都调走了。现在是共产党的天下了，又要来收缴我的枪支。长官，你让我到哪儿去问国军要回那些枪支啊？我告诉你，秦慕文，今天我们既然能来，那就说明我们对你家有多少武器、什么配置，都调查得一清二楚。今天你要是不交，那就是你自取灭亡。枪藏哪儿了？我秦慕文自家的东西，又不是偷来的，也不是抢来的，我干嘛要藏着掖着？你的意思就是不配合政府行动了？那好，走。慢！这位长官，能容草民进一言吗？你什么人？在下冉世雄，本镇百姓，也是本宅的主人。冉世雄，好，我找的就是你。在下听说贵军所到之处，秋毫无犯，绝不扰民，何故私闯民宅呀？我告诉你，现在是新社会，你私拉社团，扰乱社会秩序，我代表文沙场人民政府，依法对你实行抓捕。看谁敢！都给我上！果然是名不虚传。一班长到，给我抓起来！是，快动！谁给你们的权利私闯民宅？是人民给我们的权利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我不但要查抄你的枪支弹药，还要没收你剥削来的财产。给我扣起来！是。管家，说枪藏哪儿了？老爷不说，你应该知道枪藏在什么地方。怎么没有枪？那好，那我就地开公审大会，我就不信我撬不开你们的嘴。大爷，你怎么了？
我要找长官告状。告状？告什么状啊？政府啊，要给我做主，我的儿死得好惨呐！别急别急，慢慢讲。我是后山放羊的黄老汉，老伴儿死得早，就一个不学好的儿。前2天他跟我念叨，说是看见秦老爷在埋藏枪支财宝，我叫他别去打主意，他非要偷偷的去看，结果就再也没回来。今天我到山上去放羊，竟然就看见他死在山坡上，身上还有枪眼儿，肯定是秦家的人打死的，丢下来的。我的苦命的儿啊！那尸体呢？还在那山坡上呢。你等一下，我去报告一声。报告队长，外面有个老汉，说秦家的人杀了他儿子。队长，这里没有搏斗的痕迹。队长，没有发现可疑痕迹。队长，从枪眼上看，并不是火铳打的，并且是打死后被抛尸在这里。可是平常百姓家只有火铳，谁家会有枪？有啊，秦家有的是枪，肯定是他们打死我儿子的。擎天树，外面有一位老先生找你。啊，谢谢啊。啊。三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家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少爷，您赶紧回家去吧，老爷被政府的人抓了，要开什么公审大会，现在到底怎么处置，还说不准呢。他们为什么要抓我爹？说什么是恶霸地主私藏枪支弹药什么的。恶霸地主，一派胡言。三爷，我把学校的事情处理好，我马上就回去。你先回去吧，现在家里需要你。那我走了。政委，前面有个客栈，你看我们要不要在这歇歇脚，吃点东西啊？也好，小关，要不马也累了，咱们在这儿歇歇，让马也在这儿休息休息。啊，还是赶路吧，我这心里边不踏实。驾！天树，怎么了？你找我有事啊？小英，我得马上回家去一趟，一大早老家来人了。你要回文纱厂吗？嗯，我就是来告诉你一声，我今天必须走。家里出什么事了？天树，你快告诉我呀！我爸被人抓了，家也被人抄了，所以我得马上回去。啊？那你什么时候能回来呀？我也不知道，等我把事情处理好了就马上回来。不行，我也和你一起回去。那里太艰苦了，你适应不了，还是别去了。那你不希望我跟你一起回家呀？我当然希望你一起去了，可是我怕你爸爸担心你。没关系，我会说服我爸爸的，他一定会支持我们的。走，我们回家去找他。好。我倒是料到这一天，只是没想到来得那么快。唉，人算不如天算呐。本打算把小女托付给你照料，这下倒好。而你们的亲家没有结成，我们俩倒快要成赴黄泉路上的一对了。我们到九泉之下，把儿女们的恩怨了结了吧。好吧，我先走一步，我在那儿等你。我们俩一起再笑看江湖世事。无碍，等着我。儿女们的亲事，就让他们
自己去了断吧。准备好了没有？请部，恶霸地主秦不文冉世雄公判大会现在正式开始。把文沙场的2个地主恶霸给我押上！打倒地主冉世雄！打倒地主冉世雄！打倒地主秦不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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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地主恶霸秦慕文，长期以来勾结国民党反动政府，祸害红军家属，强占田产，滥杀无辜。尤其是在我人民政府建立之后，继续为非作歹，私藏武器，迫害贫下中农。其罪行实属恶贯满盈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恶霸地主冉世雄，其反动会道门、袍哥会的舵把子，长期以来贩卖烟毒、私设烟馆、结党群社，无恶不作，严重的危害了社会的安定。政府，我是当地老百姓，秦老爷平时对我们挺好的，是不是啊？是啊，这个挺好的。对呀，然后吧，虽然是袍哥，但他不是土匪，也不是跛豪啊。对呀，不是土匪啊！乡亲们，乡亲们，我告诉你们，今天是新社会，我们建立新中国的目的，就是要打倒反动的统治阶级，打倒他们的压迫。为了让你们不再继续受他们的压迫和剥削，所以说，这2个地主恶霸是要坚决把他们处决的。现在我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法律，我代表黎川县人民政府宣布，对恶霸地主秦慕文、冉世雄判处死刑，立即执行。让开！不能杀！不能杀！不能杀！干什么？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田队长，不对，怎么办？杀！死去的战友报仇。快走！秦不文！秦家大院，那你不让秦家人吃饭睡觉了？秦家没有人了，只有一个闺女，现在住在秦家旧祠堂，就剩一个人。是，秦慕文呢？秦家老爷已经被镇压了呀。谁镇压的？是翟队长。翟队长呢？人呢？他现在在秦家大院呢。长官，这是战争年代，你懂吗？乱世必用重典，非常时期、非常地方就必须采用非常的手段。杀1-2个恶霸地主有什么了不起啊？有什么不对啊？难道看着他们，继续作恶，和土匪勾结，残害百姓吗？我认为，这2个土匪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我在老区工作过多年，关永波同志，我什么危险我都经历过，我怕危险我就不来参加革命了。虽然你打了我一拳，但是我不生你的气。你
擅自带兵镇压，违抗县委的决定。他娘的是什么？是草菅人民！别给我扣帽子！你知道不知道？是那2个恶霸地主的手下先动刀动枪的，你知道吗？老子去县委的时候就告诉过你，不要带着兵去找他们。你他娘的就是不听！你带着兵去秦家，秦家的人能不动武吗？我告诉你们，大规模的民变还在后面呢。我们当前最好的办法，就是先撤离秦家大院，撤出温沙场。他现在是将瓜走豆腐，有言在先。以我们现在在温沙场的这点兵力，是个小虾米都敢过来咬上一口。到时候他娘的被杀光了，别怪老子没提醒过你们。关永德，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？你这是危言耸听，是动摇军心。谁不知道你关永波是秦家秦木文的养子，是他的送子神童？你他娘的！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啊！我今天第一天到文沙场报道，这就是你们给我的见面礼。都坐下。人已经死了，再喊再叫，人能活吗？鉴于眼下的形势，我觉得如果我们撤出温沙场的话，会对今后的工作极为不利。所以我的意见，留下。另外，今天秦家的一大帮族人来找我，说是要给秦木文办一个葬礼。我觉得秦木文是土家族，是少数民族，我们党有民族政策，我就同意了他们。是打尖儿还是住店呀？我们住店，有客房吗？有，上好的房。先生，这是带着夫人衣锦还乡啊，还是省亲呀？先带我们到房间吧，之后帮我们备一些饭菜。好，来这边请。慢一点。来。哎，老板娘，茅房在哪儿？在那边。啊。这边。快，别站！来，站好，好，一队。老白在，刘公办，谁是老板？好，这里谁是老板啊？谁是老板？哟，我说嘛，今一早喜鹊就叫个不停，原来果真是有贵客进门了。长官，来里边请。你就是这个店的老板？嗨，鸡毛小店一个，啥老板不老板的？您呀，就当是到了一个穷亲戚家串门了，叫兄弟们屋里请。来，长官这边来，来坐。啊，我告诉你，我们是为了剿灭共匪，行进至此，想征用你的客栈住2天，伙食一并包给你，走时会一块结算。但是有一个事儿，就是我们住这的消息，千万不能往外泄露，你能做到吗？我的亲哥哥，我能做不到吗？
您这也算是照顾小梅生意了，不是？那搁在平日里，我想巴结还巴结不上呢。我这儿啊，安静得很，您就放心住吧。啊，行，就住这儿了。那我给您做饭去。哎，王才，在。通知兄弟们进来吧。是。叫司务长到厨房去帮忙。是。外边好像来了很多客人。把饭菜叫进屋来吃吧。好，我先去打点水。嗯。不是这么切吗？那你切给我看看。学着点儿，大兄弟，将来好讨媳妇喜欢。哟，嫂子这手艺真不错啊，可惜这双手，真让我心疼。哎呦，心疼就帮我多干点。嫂子，你看这围裙，我帮你系上。小王八蛋，还占老娘便宜！你敢打老子，崩了你！干什么？关你什么事啊？啊！站住！团座，你好大个胆子！到底怎么回事？长官，这可不像您带的兵啊！我这儿正忙着给您做饭呢，他居然当着客人的面占我便宜，我骂他，他要拿枪打死我。客人来劝架，他连客人也要打。你们可是中央军啊，就这么欺负我们老百姓？真是个败类！来人，在，拖出去！是，听我。请团长细话。弟兄们，看看你们身上穿的是什么衣服？是军服，这就证明你们是军人。那么军人就该有自己的纪律和制度。虽然我部目前属于劣势，共党暂且领先，但是不能因为我们一时的失利，而就失去了宏图大志，就可以胡作非为。大家都想想，咱们几百万接受过抗日锻炼的大军，为什么会败在共党的手里？那还不是因为失去了民心。目前白长官正在南方重新部署，准备随时反攻，我们也应该积极做好配合。我们不是草寇，我们是和敌人展开游击作战的正规军。党俄重新收复山河之时，你们就是国家的英雄。但是今天，我部出现了一个败类，他竟敢调戏民女，骚扰百姓，如不严惩，就会给我部抹黑。但念他从军多年且屡立战功，暂且给他一个戴罪立功的机会，严打50军棍。
希望大家引以为戒。若以后再有扰民者，我将严惩不贷。拖下去。执行。是。抱歉了，文娘，今儿让您受惊了。长官，谢谢您这么待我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感谢您才好。不过，我还想给那个士兵求个情，他已经知道错了，您就别再打了，你给小妹个面子。我还真没看出来，妹子倒是个厚道人。兵荒马乱的，像我们这种孤身之人，这样的事也见多了。哪敢想偏偏遇到您这样的好男人啊！妹子，你倒真是个好女人。行，算这小子有福气，我就饶了他。哎，不过咱得把话说明白，以后你可不许说我带兵无方啊！嗨，那都是气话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我就是气他太不把我们乡下人当回事儿了。虽然我们孤苦平常，那也不是谁都可以乱来的，您说是吧，长官？我以后叫您哥行吗？那感情好啊！以后我在异乡又多个妹子可以牵挂了。你说的一点都没有错，这人活着就该有个原则，就算是良禽，他也要择木而行啊。这水泡还真不小，把针给我。你们城里人啊，就得多锻炼锻炼。走了这么点的山路，就起了这么大个水泡，忍着点儿，有点疼。不疼。没事儿。还疼吗？哎，外面是什么人呢？吵吵嚷嚷的。啊，来了一支国民党的中央军。看来啊，这里还没有完全被共产党控制住局面。我们可得离他们远点儿，没准是逃兵呢。他们那个领队的是个上校，看来人还不错，像个正规军。请进。哟，小两口这亲热着呢，那我来的不是时候了。不过又怕这饭菜凉了。没事儿，大姐，你放桌上吧。哎，好。谢谢了。哟，大兄弟好福气啊，这么漂亮的城里妹子。哦，对了，楼下那个当官的让我给带个话，说是想请先生下楼喝杯酒，不知道可不可以赏光。啊，好吧。好，那我先下去了。所以，我还是去看看吧。要不你自己先吃。好吧，你也累了，早点回来。这常言道，大路不平，可有人修。我这个上校军官治军不严，让兄台见笑了。您客气了。如今这个世道，能像您这样爱民如子的军人，恐怕也不多见了。刚才您的一席话，让我肃然起敬，受益匪浅呢。哎呦，过奖过奖过奖。哎呀，这话得这么说，在如此的乱世之中，能像兄台这样侠肝义胆的，倒真称得上是谦谦君子。来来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兄台，看您
这身装扮不像本地的形象，怎么会跑到如此偏远的小店里来落脚呢？哎，说来心寒呐。实不相瞒，我就是本地人，我在省城读书，马上也要毕业了。昨天一早，老家人来报信儿，说我父亲被共产党关押了，所以就匆匆忙忙地赶回来处理家事。那敢问兄台，是本地哪个乡的？文纱厂的。文纱厂的？那巧了。哦，我告诉你，文纱厂乡政府前日被我部全歼，共产党狗急跳墙，从临县又调来了援兵。待我部撤离以后，我听说文纱厂的共党昨天与当地的民众发生了枪战。什么？枪战？为什么呀？因为他们要镇压冉武霸和其幕僚。这2位乡绅，那在当地可是名门望族啊，手下的族人岂能随了共产党的意？听说就在押赴刑场的时候，共产党开枪镇压了2位老爷。你说的是真的？他们被共产党枪杀了？我身为军人，绝无戏言。尤其是那个秦木文老，我听说被共党从背后连打3枪，当场毙命。可惜呀，我对2位老爷仰慕已久，本想去拜访，现在看来也是没机会。这是什么世道啊！共产党怎么这么狠？他们怎么这么狠啊！父亲只是一个手无寸铁的老人，共产党为什么向一个老人开枪啊？我想不通，共产党想干什么？儿不孝，回来晚了。还希望要多多保重身体。这个共产党太残忍了，简直就是一群草寇。局长爷，我蒋光新郑重地向你承诺，只要你需要报仇，我的部队随时成为你坚强的后盾。姑妈这儿安心的住着，这男人们有男人要办的事情。再说了，那文纱厂穷乡僻壤的，你一个省城里的千金大小姐，让你上那儿去啊，太窝囊，委屈你了。姑妈这儿啊，虽说也是乡下，姑妈让我来吧。可是吃啊住啊的，姑妈总能照顾你，啊！谢谢姑妈，过来喝口茶吧，姑妈。哦。姑妈，
天舒他太痛苦了。我们本来是回来一起救父亲的，没想到这件事情对他打击太大了。我还是想跟他一起回去看看。吴妈，天舒啊，你们聊吧。啊。天舒，无论你要做什么，让我陪你一起去。傻丫头，你在这好好待着吧。有姑妈照顾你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你整天跟着我，我就什么事都不用办了。可是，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把那些事情都处理好了，就回来看你。那我要是想你了怎么办呢？我一有空就立刻回来，好吗？天舒，我知道你很痛苦，可是你做事千万不要冲动。放心吧。刚才您说的那个事儿，不行啊！咱们秦家大院现在是乡政府的办公地点，也是解放军的驻地，那可是在他们的眼皮底下呀。不要说有什么行动，就是现在我想进的屋子，都得报告批准才行啊。拿不出那300条长枪，就什么后话也没有了。我不能，我做不到。我一定从他们眼皮底下把那300条长枪抢出来。那您，三先生，出兵明天，所有的事情我已经安排好了。各位前辈，各位兄弟，承蒙各位对小女的抬举，今天我出任本堂的堂口，生逢乱世，还望各位多多体恤，多多提携。感谢各位光临本堂口。从今以后，我们的新舵把子妖姑在行走江湖的时候，还望各位多多照应。一定。管家三先生给冉小姐请安了。三先生请坐。今天你关临寒舍是？冉小姐，冉家和秦家是世交，明天是秦老爷入殓的日子，我们想邀请冉小姐送一送他老人家，您看合适不合适？我当然应该去送他老人家。不过，你们家少爷他……虽然天舒少爷不能赶回来了，但是丧礼全都是他全面安排的。我今天来就是想听听姑娘您的意见，您看这个礼节仪式安排的妥当不妥当？他不回来呀？这些都是秦少爷的想法，我看是可行的。不知冉小姐，您的意下如何？很好。不过，按照你们家少爷的意思，起了那300条枪只是个开场锣鼓，后面的好戏就由我来唱吧。等起了枪之后，你们看我的信号，那才是正戏开场，明白吗？好，我明白。冉小姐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三先生，麻烦你回去之后转告你们家少爷，就说我做这一切不是为了他，我是为了给我爹报仇。哎，
别跟他说了，反正他不回来，知不知道都无所谓。好，我明白了。拜托冉小姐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谁说老虎的屁股摸不得？自从我们上次行动以后，这儿的小地主们都老实多了。毛主席老人家早就说过，扫帚不到，灰尘照例不会自己跑掉。不过，除了几户少数农民愿意分割秦家的田产之外，其他的人都不愿意要。我觉得这里面恐怕有什么文章吧。我们现在的任务就是访贫问苦，发动群众，让人民了解形势。把农会、民兵都组织起来，把妇女也发动起来。这里地广人稀，工作开展难度比较大，但是难度再大，也要把清匪反霸斗争搞起来。开工没有回头箭。临县的援兵马上要撤出文沙场了，我们还继续驻扎在这里吗？他们秦家最近人来人往的，不会出什么事情吧？捡起块石头，你还能打得破天？我告诉你们。这儿的工作一天不开展起来，我们就一天不能撤出文沙场，否则弄得半生不熟的，回过头来这儿的局面更难控制。我的意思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们就分头下去，叫一抻到底。对了，刚才秦家的人说要在广场办丧事，为什么？人在哪儿死就在哪儿办，这是当地的风俗。我看没那么简单吧。这是和我们文沙场人民政府的公然对抗。你再说一遍！够了，坐下。我们党有政策，要尊重少数民族的风俗习惯。既然秦氏族人有这样的要求，我们就应该同意。临走，没啥送给你的，我送给你一支笔。知道我为什么送它给你吗？你最让我担心的就是我去打仗，你是硬邦邦英雄。这次派你去的这个战场和过去的战场不一样，你最要注意，就是要充分地掌握好民族政策。该不剿的不剿，该不杀的不杀，能争取的争取，能改造的改造。我要你时刻的记住，一切都要以党的利益为原则。